哈啾，哈啾，哈啾，哈啾。今天的陈庄国小好像怪怪的，到处听到哈啾，飞沫满天飞，是谁惹的祸呢？哈哈，我是流感病毒，你们咳嗽不遮，口罩不戴紧，我就偷偷跟着飞沫溜出去啦。哇，流感病毒跑进教室了，会用我们的秘密武器——防疫大风吹。只要有人忘记防疫，就会没位置坐被找出来。对，没位置等于防疫漏洞，要立刻补起来。第一题，防疫大风吹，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咳嗽没遮住的同学。我没位置了。这就是咳嗽不遮住的下场。我最爱这种飞沫了。我知道错了。咳嗽要用手遮住口鼻，飞沫不乱跑。做得好，好耶！第二题，防疫大风吹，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口罩戴不好的同学。啊，我没想到哪有这样露出一点点小孔，这样不行哦。哈哈，口罩没盖住鼻子，我就进来咯。哈哈哈。口罩要盖住口和鼻，鼻梁要紧紧。我记住了。太棒了！好嘿！第三题来咯，防疫大风吹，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站太近聊天的同学。我淘汰了。我也没位置了。你们站太近，病毒我最喜欢靠过去啦，近距离最棒，我要去找你们玩。热风石小日，这样病毒比较不会飞过来。耶，防疫补起来，好嘿！你们怎么越来越厉害？我病毒我快活不下去了。遮住口鼻，口罩戴好，保持距离。肥皂洗手，生病休息，这些都是预防飞沫传染的好方法。被你们防住了，病毒我赶快走它，赶走它。口罩戴好，先口罩，手罩戴好，飞沫不靠近，洗手搓泡泡，双手洗干净，不用急，防疫好。